在四川广汉市一个叫月亮湾的小村庄里，耸立着3个黄土堆，像3颗散落人间的星星，当地人叫它为三星堆。上个世纪80年代，三星堆被考古学家打开时，一个远古时代的秘密呈现在人们面前。面对这件轮盘式的器物，所有现代人最直接的反应是汽车的方向盘，连喇叭都描绘得十分逼真。这座青铜人像是三星堆出土的最精美的文物之一，被称为铜像之王，连底座一共有2.62米高。大大的眼睛，直挺的鼻梁，耳垂穿孔，头上戴着华美的高冠，身上穿着漂亮的长袍，赤裸的双足站在方座之上，足踝上佩戴着环镯。他的左臂上举，右臂弯曲在胸前，腕上戴着3个手镯，双手的造型非常夸张，似乎握着什么。有人推断他很可能是掌握宗教权力的巫师或者祭司，所以他手里握的应该就是能沟通天地的玉琮。然而有人却认为，大青铜像手里拿着的应该是树枝，依据就是这个青铜铸造的神坛。神坛下面站着4个青铜小人，他们手里拿的就是树枝。可是树枝又有什么特别的含义呢？树枝，它是有意义的，它是当时的宗教人士在迎送太阳的时候所要吃的一个东西。树木的神圣性在另一件文物上得到了最充分的体现，一棵高达3.84米的青铜树，树上挂满了各种各样的铜铃和装饰物，还有9只灵动活泼的鸟。沿着树干逶迤爬行的是中华古文明最显著的象征——龙。有人说，这是中国古代神话中象征太阳的神树，温暖的太阳使万物生长，所以很多古人类都产生过太阳崇拜。这个像方向盘的青铜器，实际上就是对太阳的模拟，是太阳崇拜最明显的证据。除了太阳崇拜，三星堆人对鸟和鱼也有着特殊的感情。三星堆的文物上频繁出现鸟和鱼的形象，有的是写实的，有的则是比较抽象的纹路。看来鸟和鱼很有可能是三星堆人的图腾。中原地区的青铜器主要是礼器和兵器，形象稳重庄严，很少有雕像和面具。而在古埃及和近东的古文明中，有相当多的青铜雕像和面具。从形式上看起来，这些青铜器更接近于它们。青铜时代的中国人对黄金似乎没有很大的兴趣，而三星堆的先民很擅长使用黄金。金器种类特别多，有金杖、金面罩、各种金箔的装饰物。这是一块做成老虎形状的金箔，捶打得十分细腻而均匀。黄金面罩是黄金制品的又一杰作。种种迹象难道在暗示三星堆文明来源于西方吗？在很多人的眼里，三星堆的文化成为不可解释的谜语。当人们在地图上搜索人类文明的足迹时，发现玛雅文明、古希腊文明和三星堆文明恰巧处在一条横线上，也就是北纬30度左右。这也许只是一种巧合。从出土的文物看，很多都有被灼烧过的痕迹，有些则被人为的破坏过。这个青铜雕像曾被人们用大锤拦腰砍断，然后又朝头部重击。有人因此猜测，这是外来侵略者战胜三星堆人后举行的惩罚性仪式。但是这2个坑挖得很整齐，而且都朝着古城的方向，看起来不像是敌人所为，而应该是本族人举行的某种特殊仪式。三星堆的人们到底遇到了什么变故？
为什么要将他们最珍爱的宝物全部埋藏呢？在10多年的时间里，这是最困扰考古学家的一个难题。三星堆璀璨的文明似乎在一夜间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在人间莫名其妙地蒸发了。直到三星堆考古发掘之后的第15年，在2001年的春天，考古学家们终于看到了希望。在距离三星堆40多公里一个叫金沙的地方，发现了一座庞大的古城遗址。挖掘出来的1000多件文物足以证明，这里和三星堆有相当密切的关系。同位素测定进一步证实了这一猜想。金沙古城的年代相当于三星堆晚期。这个19.6厘米高的青铜小立人是金沙最具有代表性的青铜器，它很像三星堆的青铜大立人，同样的长衣，同样的姿态，空空的手中似乎握着什么东西。仅仅这2个青铜立人就足以说明三星堆文明和金沙文明之间的深厚渊源。这是在金沙出土的一条金带，上面的纹饰和三星堆出土的金杖上面的部分纹饰居然一模一样，都是由鸟、鱼和剑组成的图案。但是仔细看这些图案还是有一些区别。金沙的金带上没有人脸，只有圆圈。三星堆金杖上的鱼和鸟都是2个一组，而在金沙的金带上，每组图案中只有1条鱼和1只鸟。也就是说，金沙的金带只使用了三星堆金杖的1半图案。这只是一种偶然呢，还是隐含了什么玄机？2个极其相似的青铜立人其实也有些不同。三星堆的大铜立人的发髻是别起来的，而金沙的小铜人梳着辫子。对三星堆的研究显示，凡是头发扎成发髻的都是身份较高的祭司。人们推测，梳辫子的可能代表着世俗权力的掌控者。这个不起眼的差别暗示了一个重大的历史信息。我们就怀疑三星堆这个王国的覆灭，很可能就是由于这个戴辫子的和扎发髻的宗教的、世俗的，他们在权力分配上发生了问题。获得权力最大的一部分人，可能就是金沙村这个遗址的主人。他们从戴发髻的那些人那里面夺得了宗教权力，并且在三星堆遗址的南面一点建立了一个新的城邑。金带图案的问题也因此得到了一种解释。由于来到金沙的人只是三星堆居民中的一个种族，所以他们只用了图案的1半。三星堆仍旧有太多无法解释的谜团。不过，随着越来越多的考古成绩，人们变得更加乐观了。你还记得吗？小时候最喜欢就是去买那个虎头鞋穿。对，多好可爱的那个。还有就是最喜欢吃荷包，还有那个荷包。荷包，还有小吃啊，记不记得？对，那个就是那个沙沙粉嘛。还有凉糕、凉虾，还有就是那种蜜芥吧。对，那个也很好吃。这是早上8点多，空气还很清凉，已经有近3000人进入这个不大的现场，大部分人仍旧悠闲地溜达。陆续到达的商贩支起了摊位，出售自制的手工艺品。路旁已经汇聚了许多身着盛装的大理白族人，他们并不是来赶集买东西的。你希望走个什么样的？如果可以弹三弦，又可以唱歌，那就太好了。那你呢？我要长得高一点啊，然后又会唱歌，就像你说的，也会弹3弦。一边弹一边唱，对，可以打过去。
要用？第一个是这样，比较高一点，比较帅一点，对吧？就差不多了。这两个女孩子名叫杨飞琴和尹丽，从她们的节日服装上能看出，她们参加的不是普通的庆典。当地人管这种集会叫绕三陵。绕三陵，这是译成汉语的意思，可它本意呢，白族话叫瓜沙那。瓜是游玩，沙是沙狗，是相爱，那是爱情的代称，也就是春秋战国以来所谓知男之事，男就标志着爱情。这个呢，正因为它产生于很早很早的大约4000年前的古老三都是白族人的狂欢节，此刻是上午9点，一群人在长院里跳着大理白族特有的花柳曲。花柳曲实际上就是一种情人曲。花柳曲从歌唱的内容到肢体语言上，大多以男欢女爱和生儿育女为题材，歌词内容多是即兴编唱，男女之间相互挑逗，情调优雅风趣。从绕三陵产生的初期，男欢女爱就是非常重要的内容。在绕三陵长达4000年的发展过程中，寻找情人的方式在绕三陵活动中从没间断过。50多岁的段亮霄，吹拉弹唱样样精通，18岁就开始参加绕三陵。他的即兴对歌远近闻名，有些人专门到这里听他唱歌。这如同行云流水的曲调和歌词，是没有台本的现场即兴发挥，这也是段亮霄的绝活。10几年前，段亮霄在绕三陵上碰到了一位同样能说会唱的白族女子。从那时开始，他们每年都要在绕三陵上对歌。段亮霄早早出了家门，就是为了寻找已经1年多没有见面的老搭档。他憋足了劲儿，要跟老搭档好好唱一段。段亮霄在人群中找了一大圈，也没有看到那个熟悉的身影。时间已近中午，寺院里香烟缭绕。进香祭拜以后，人们习惯在左臂上扎上一条红带子，表示得到赐福。北中风花雪月是最浪漫的风景。比如说这个包桃就是代表风花雪月的意思，风就是代表这个星星，风一吹来的就是它就会就代表风。花就是这个上面的这些花绣的花，就是代表花。雪就是这个上面代表叉叉叉的雪，雪白的雪嘛。然后月就是这个包头的这个形状嘛，弯月月亮就代表风花雪月。已经是下午3点了，段亮霄还在寻找，人群中还没有阿妹的身影。这个老搭档今年到底来不来绕三陵呢？通过对歌来寻找情人，至今仍是白族人参加绕三陵的主要目的之一。无论是杨飞琴和他同学这样的未婚男女，还是段亮霄那样的已婚人士，都可以在活动中寻找情人。在中国的传统价值观里，这种做法有悖于伦理道德，但是在白族人看来，这绕三陵的3天时间可以不必顾及传统观念和道德习俗。实际这种情人呢，他也不苟且。比如女的告诉男的说：“你不要因为我而怠慢了你的妻子。”那么男的又告诉女的说：“你别因为我呢，又怠慢了你的丈夫。”